4月25日，第二届“一带一路”国际合作高峰论坛“民心相通”分论坛在北京召开。“民心相通”分论坛以“共促民心相通，共化民生合作，共创美好生活”为主题。来自5大洲61个国家的政党、政府领导人、国际机构和企业负责人等各界人士出席此次论坛。中共中央对外联络部部长宋涛在主旨演讲中表示，增进民心相通不仅需要大而立国的项目，也要有小而惠民的项目。增进民心相通不仅需要政府间大而立国的项目，也要有更多的社会组织间小而惠民的项目。要引导更多的资源向民生项目倾斜，着力解决好民众最关心与民众利益最直接的问题，进一步满足人民对美好生活的向往。在有关项目的规划中，要更多倾听基层民众心声，了解人民需要，取得更多民众可视可感的成果。中国澳门特别行政区行政长官崔世安在发言中表示，澳门将打造旅游教育培训基地，期待在旅游合作方面与一带一路沿线国家建立更紧密的联系。我们全力打造是在旅游休闲中心，透过旅游搭建民心相通的亮丽的纽带。旅游合作是一带一路有机组成的部分，是沿线各国人民增强交流、增进友谊的高效途径。我们主动把一带一路的建设与西在旅游休闲中心的定位紧密地结合起来，积极发挥区位和专业的优势，丰富一行多站的旅游产品，打造旅游教育培训基地，促进与沿线国家建立更紧密更广泛的旅游合作。2019年是中国和马来西亚建交45周年，为深入地推动“一带一路”建设，陈国伟希望中国政府通过奖学金鼓励马来西亚学子来华留学，促进双边旅游，出台相关政策，鼓励两国文艺工作者进行文创合作。同时，陈国伟也对“民心相通”分论坛给予了高度评价。“民心相通”是“一带一路”的五通之中最为重要的，因为它最接地气。最接近草根民众。马来西亚与中国一起参与建设“一带一路”的民心相通，能够推动更多草根民众的互动交流和互相理解。此外，民心相通分论坛现场还举行了“丝路一家亲”行动启动仪式。该项目计划在未来2年内推动“一带一路”沿线国家的民间组织建立500对合作伙伴关系，在沿线发展中国家开展200项民生项目。